第五章即圣地。诸比丘，苦集地者，即可爱引导在身，伴随喜贪，随处欢喜之可爱，为欲爱、有爱、无有爱。苦的因，即地。医生治病首先要了解病因，知道病因才能对症下药，做有效的治疗。知道苦，那要探讨造成苦的原因，再用正确就近的方法处理苦迫。那苦因是什么呢？可爱引导再生，意思是爱，可爱引导我们走向再生。 Punapava 是再生， Punapavaka 是属于再生，有爱就会继续轮回。伴随喜贪，只欢喜是和贪欲的法一同升起。什么是爱的缘？爱的缘就是受。不管什么受，如果有执着，它将会变成再生的缘。不要认为只有乐受是再生的缘，苦受也是再生的缘，不苦不乐受也会变成再生的缘。这些受只要和无明爱在一起，都会成为再生的缘。佛在《有明小经》清楚地说明，假如乐受和贪欲随眠在一起，就成为未来轮回的缘；假如苦受和嗔随眠在一起，就成为未来轮回的缘。如果不苦不乐受和无明随眠在一起，就成为未来轮回的缘。所以，假如受有贪、嗔及无明的染，就会继续轮回，如果没有三毒的染，才不会再轮回。对于未来苦果的因，也就是执着的部分，由于爱是最明显、最容易被观察的法，因此佛特别以爱的道理来说明再生轮回的缘。随处欢喜之可爱，这是说明不管爱的对象为何，有爱就会继续轮回。佛用很多方便来说明这个道理，如六种爱的升起：眼睛爱看好的色尘，耳朵爱听好声音，鼻子爱闻好香，舌爱尝好味道，身体爱触舒服的触，意爱想好的法等六种贪爱。另外，经中也提到有108种爱是我们未来存在的缘，有内六根，外六尘12种。这12种又各有过去、现在、未来三世，变成36种。此36种又有三种爱：欲爱、有爱、无有爱，总共有108种爱。佛以多种不同的爱来说明我们未来存在的缘，如果有任何一种爱，众生就会继续轮回。所以，可爱是苦因。欲爱主要是指对五欲的执取，爱着色、声、香、味、触。有爱，爱是我们存在的主因，它和常见的随眠相应，是对有存在的执着。除了欲界众生有存在的执取，色界众生也有，只是欲界不如色界维系，所以色界天人看到欲界众生会觉得我们很粗劣，如同我们看到没人要的小狗、老鼠般，觉得这些动物是很粗劣的生命体。无有爱，如果不喜欢我们的存在，也是一种爱，这种爱是和断见的随眠在一起。在《地分别》中，佛陀从五个方面来解释极地。一、爱欲是极地。二、十种烦恼：贪、嗔、痴、慢、邪见、疑、昏沉、吊举、无惭、无愧是极地。三、一切不善法是极地。四、一切不善法即能造成投生的三善根：无贪、无嗔、无痴是极地。五、一切不善法即能造成投生善法，或一切不善业力即能造成投生的善业力都是极地。在《相应不因缘品相应》中，佛陀说缘起法也是极地，因此无明、爱、取、行、业都是极地。
简单的说，一切不善业即能造成投生的善业都是极地。既然极地包括了一切不善业力即能造成投生的善业力，为什么佛陀在本经只说爱欲是极地呢？我想佛陀是从最明显容易了解的部分说明，只要业力还有爱欲伴随，它就还会结成果报。不管什么爱都是未来轮回的缘，阿罗汉佛完全了解这个道理，所以在六根对沉静时能不断的舍而得以脱离轮回。假如不能舍，一定会有未来的存在。若要了解某人是不是阿罗汉，可依舍来判别。舍不是舍受，是行舍。阿罗汉还是会有高兴，但此时已经没有乐受的贪欲随眠，当苦受时还是会痛，但没有嗔的随眠，不苦不乐受时没有无明的随眠，没有昏沉吊举，这就是行舍。因阿罗汉有行舍，当他死的时候，他的心就没有行、浮行、非浮行、不动行，所以阿罗汉死后不会再有未来的存在。行舍就是心不偏，因阿罗汉佛的心不偏，所以能解脱。为什么心会有偏？因乐受时有贪欲的随眠升起，苦受时有嗔恚的随眠升起，不苦不乐受时有无明的随眠升起。当有贪嗔无明的因缘时，心就会偏。要彻底了解苦地，就要了解苦的因、苦的缘。什么是苦的缘？无常境界的缘，就是极地。如果能了解极地，就不必继续在无常境界中。为什么未来会继续在无常境界里？因我们不但有五蕴，还有五取蕴。阿罗汉佛虽有五蕴，但没有五取蕴，所以不会继续在无常境界中，因他们没有爱取，而终止了所有无常的逼迫。可爱即是极地。为什么未来能继续存在，继续受无常的压迫？因我们有可爱，因为可爱所以有取。爱取是靠无明而生，而无明也靠爱取而生。因有无明有爱，所以受到无常境界的逼迫。如果没有无明没有爱，就不会在无常的境界中，不会继续受无常的逼迫。爱取无明的升起靠什么？要靠业。有无明才有业，有业才有无明。因为有无明，所以有行，有行就有轮回的心，有轮回的心就不能和所有的经验，也就是色、受、想、行是五蕴分开。无明、行、业、爱、取都是未来存在的条件。未来有无明、行、业是因现在有爱，爱是未来存在最特别的要素，但爱不会自己出现。佛清楚地看到爱和无明、行、业、取一同升起，所以众生会继续轮回。轮回心的特别条件就是爱，如果没有爱，才能去掉无明和业。了解这个道理，未来的心就不会继续存在，因它已经没有爱，没有行。有爱，所以行会继续存在，如此世间心，有行的心，也就继续存在。佛陀说，我们不断的轮回出生，是因过去有无明，无明的升起是因为有爱，有取，由于有过去的无明，爱，取，所以有行的心也就继续的存在。如果想解脱，就要去掉过去无明、行、业、爱、取的果，也就是现在的存在。所以此生不断的受到无常逼迫，就是因为有过去业等感得的果。我们若能去掉现在的爱、取、
就不会继续在无名有形的心中，也就不会继续收集业，因此能够去掉爱，也就能避免未来所有存在的条件无名和业。所以佛说极地是以爱取为主，由于无名生起要靠爱，业则靠无名，有无名就有业，有业就有无名，所以有无名业就一定有形，有形是因为没有去掉爱，没有去掉爱就不免继续受无常的逼迫。现在身体存在的缘，因有过去的业，而未来存在最重要的因缘就是现在的爱。因此梵文俱舍论引缘起经说明，现在的身体是因有过去业，而未来的身体是因有现在爱。此经是用身体的存在让我们了解缘起相互的关系。佛在不同经典提及许多方便说明，如果能去掉爱，就能去掉未来的苦、未来的疾、未来的五蕴、未来的世界。五蕴就是我们的世界。俱舍论第一品及其他经典也有提及，苦即就是我们的世界。巴利文 Loka 就是不断受到无常的逼迫，也就是世界的意思。因此佛说明苦地、极地就是我们的五取蕴、我们的世界、我们的缘起。佛教相信世界不可能只有一个缘，它是由很多很多缘的聚合，所以在五取蕴里一切法都是缘起法。以下翻译梵文俱舍论所引用的缘起经梵。佛说诸比丘，眼睛是有因有缘。什么是眼睛的因眼睛的缘？业是眼睛的因眼睛的缘，业是有因有缘。什么是业的因业的缘？爱是业的因业的缘。爱是有因有缘。什么是爱的因爱的缘？无名是爱的因爱的缘，无名是有因有缘。什么是无名的因无名的缘？不如理的做意味无名的因无名的缘。俱舍论说明业即是生，就是存在的现象。爱即是起，就是再生的过程。梵文注解说明，业种是有分别的，好像小麦的种子，麦种长大后会长出小麦，不会长出芒果树。而取就是爱，爱如同水，所有的植物不管小麦、芒果、菩提树种子都靠水而成长。所以一切存在的缘就是因有爱水的灌溉而出现。结说及圣地，我们了解苦地是缘起法，苦最明显的缘起就是无名、行、业、爱、取。所有的烦恼、有漏法都是苦的缘起，苦的因缘在众多因缘中。佛是用爱来说明极地。爱、烦恼并不会自己升起，一定有相应法。轮回、五蕴、世间所有法都是有因有缘的，因此他们来时不可能单独来，一定会有许多朋友相伴跟随。在这些祸苦中，爱说明苦，说明五取蕴。在苦的众多因缘中，有智慧的人能看到苦最明显的缘就是爱，有爱一定有无名、行、业、取，这些都包括在苦的因缘中。佛说我们身体上最明显的缘就是业，业是我们现在的苦，而爱是未来存在最明显的缘。这个特别的缘很容易看得到，如何能看到？因为爱是欢喜受的意思。杂阿含经说明，对受欢喜就会出现爱，之后爱缘取，取缘有，有缘生，生缘所有的苦。我们未来存在的重点是现在的爱，若有修行就能知道苦是因为有执着，
而执着起于有爱，所以我们会继续存在，继续有轮回新的相续。同样的道理，佛在《正见经》说明四时、断时、处时、意思时，事时的原是爱，爱的原是受，受的原是处，在缘起的相互关系中，以爱说明极地。因为有爱，有取，所以有了未来的存在，未来所有的苦。